来进行反击这样操演。今天受到了预演的影响，乐桃航空一般从冲绳飞往台湾的班机快要抵达台湾的时候，在上空盘旋之后又折返了冲绳，而这个长时间的等待之后又重飞了，最后旅客被延误了长达4个小时才抵达台湾，同时也影响了另一班从台湾飞冲绳的旅客。终于抵达台湾，旅客拉着行李箱走出候机室，满脸写着疲惫。他们从冲绳飞来台湾，快抵台时又折返飞回冲绳，短短一趟旅程，来回飞了3趟，延误了4小时。大概10分钟之后，又要回去。要来的时候就是车上司机就有说，今天可能会卡到换人演习。汉光演习首次选在桃机进行反空机降操演，虽然正式演习是24号到28号，但20号这一天是最后一次的全兵力预演，造成原定8点50分抵达桃机的乐桃 MM923 航班已经飞到新北石门上空，却收到塔台通知演习中无法降落，机长考量燃油决定折返冲绳加油，直到中午12点半才总算降落桃机。不过同时也让下一班 MM924 航班台湾飞冲绳的旅客行程大抵。9点半的飞机，等下等到1点才起飞啊，就是 delay 到我们的时间啊。民航机碰上军演，是飞行计划没写到，还是军方预演 delay？ 在演习开始前就先爆发一波争议。记者刘志展、李宗泽桃园采访。